确哦，现在灿数台风就在台湾的家门口了，距离台湾最近的距离只剩下70公里左右而已，就在北花莲的外海。而我们看到呢，其实如果从雷达回复图上，大家很明显可以观察到一个小小不一样的地方了。还记得今天上午的时候，我们一直在跟大家强调的，就是说呢，在东半部地区会带来明显的降雨。但是我们看到，随着台风已经慢慢的往北来移动之后，它的降雨热区其实有一点点不太一样了。可以发现，其实呢，像是在东南部地区已经慢慢的雨势缓和下来了，而现在呢是在东北部一带，还有像是在西半部地区，有一些地方水汽现在非常的猛烈。哪些地方呢？我们就来为大家整理了一下。尤其要来看到的就是目前湿雨量最多的地方，反而不是在东半部地区哦。现在水汽最多的地方，其实呢是在西半部地区的台中和平，湿雨量是来到了77毫米，非常的惊人，已经可能会出现致灾性的降雨了。所以在西半部地区的观众朋友一定要特别的注意。另外，像是在宜兰的南澳，还有宜兰的苏澳，时雨量也都在30毫米上下，所以再次提醒您，现在降雨的热区已经开始逐渐出现转移了，您一定要提早做好防台的工作。如果是累积雨量的话，又是如何呢？当然，累积雨量是从凌晨一直累积到现在的，所以降雨最多的地方累积下来，当然还是在东半部一带了。可以发现东半部不少地方水汽非常的多，到底是哪些地方呢？我们来为大家整理了一下，目前降雨最多的地方还是要在东半部地区哦，就是花莲的秀林来到了114毫米，宜兰的南澳现在也已经冲上来喽，因为它的这个降雨的状况范围已经稍稍往北移了一点点，所以宜兰现在累积的降雨也很可观哦，已经来到了114毫米，花莲玉里还是在98毫米左右，也就是说，这个最大的差异就是降雨的热区慢慢往北移了。北台湾还有像是在中部地区的观众朋友要开始注意了。而今天除了降雨之外，还有另外一个重点，就是在风力的表现了。我们可以看到呢，其实风力最强的地方是在哪里呢？那就是在兰屿。其实兰屿在昨天出现了17级的瞬间强阵风，而今天风力最大的目前也一样是在兰屿，观测到了有13级的强阵风。那么至于在本岛的状况又是如何呢？其实如果是以现在观测到的状况来讲的话呢，像是在澎嘉屿已经出现了12级的强阵风，而在北台湾的部分也出现了8到9级左右。那么到底什么时候会出现这个风力明显增强的状况呢？我们先来看到的就是宜兰，因为宜兰在中午前后的时候呢，这个台风中心可能就会移到它的外海附近了，所以预估中午前后，宜兰可能会出现10到12级，尤其是12级的瞬间强阵风是不排除会出现的，宜兰要特别注意。至于在北台湾的部分呢，也可能在新北出现11级的强阵风，那么目前观测到大概是9级吧。那接下来到了下半天的时候，不排除会出现11级的强阵风，而在西半部地区的话呢，大概都是落在7到9级左右。所以要提醒您的就是呢，接下来北部还有东北部一带将会是首当其冲的地方，提醒您一定要特别的注意了。而接下来要提醒大家的就是一样，降雨的部分还会有一些什么样的变化呢？前面顺家已经提到了，在上半天的时候，其实降雨是比较偏重在东半部地区的，但是到了下半天呢，这个降雨的热区慢慢转移了，西半部也会开始出现雨势，所以红色的色块已经开始出现在西半部地区了，尤其是在山区的部分要格外当心。而到了入夜之后呢，虽然台风暴风圈会慢慢的远离，但基本上呢，这个降雨的趋势还是存在的，所以整个台湾都还是要注意。当然，像是在台东一带，可能降雨会稍微缓和下来了。而接下来几个重点还要来为大家整理的就是呢，台风目前的动态。其实呢，它现在呢就在台湾的家门口，会慢慢的往北移，对台湾的影响时间点又是如何？我们为大家来整理一下几个关键的时间点。我们来看到关键的时间点，第一个呢就是台风什么时候会脱离我们的暴风圈呢？我们到暴风圈预估在今天的午夜的时候，就有可能会慢慢的脱离了本岛的部分，而陆上台风警报也会在午后的前后来解除。至于海上台风警报，最快的时间点就会落在明天的清晨，一直到明天的上午这一段时间。所以提醒您，在这之前，今天将是台风影响台湾最明显的时候，大家都不能够掉以轻心。以上这一节的准气象。